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就在全世界关注中美博弈的同时呢，欧洲其实有这么一场被遗忘的战争，打打停停，已经小火闷烧了整整7年，却还看不到尽头。它就是乌克兰内战，又称顿巴斯战争。表面上呢，这一边是政府军，另一边是自行独立建国的东部省份，像一场内战。但实质上呢，背后却是西方世界跟俄罗斯的代理人战争。那不只是这一场内战啊，迟迟无法结束，且今年以来，俄罗斯有好几次军事动员，都让乌克兰感到芒刺在背，再度强调希望赶快加入北约，获得更多的安全保障。但目前为止呢，其实都还没有如愿以偿。所以就来看一看夹在欧盟和俄罗斯之间的乌克兰面临什么样的局势，又为什么一直无法加入北约？未来他们有和平的希望吗？这一切还是得回到2014那一年，乌克兰发生了广场革命，国内情势大乱，濒临内战的边缘。立场亲俄的总统亚努科维奇因为不肯推动加入欧盟的程序，也遭到国会罢免。那本来就比较认同俄罗斯文化，也以说俄文为主的东部和南部省份，出现很多回归俄国的呼声。那其中掌握黑海水道的克里米亚半岛举行了一场事前就被裁定违宪的脱乌入俄公投，最后以97%的高票通过。随后俄罗斯就出兵攻占克里米亚，而且直接将它纳入了俄罗斯联邦。但是同时，顿内茨克和卢甘斯克2个省份的分离主义分子也在俄国的支持之下攻下地方政府，并举行独立公投，各自成立顿内茨克跟卢甘斯克人民共和国。乌克兰政府认定这些公投无效，而且立刻派兵镇压。从此，这一片叫做顿巴斯的区域就陷入了战火。时间快转到2021年，这7年来，尽管顿巴斯战争的冲突各方先后签订了2次和平协议，但始终没有真正停火。估计死亡人数超过13000人，大约有3万人受伤，还造成200万平民流离失所。那至于克里米亚，联合国决议不承认这场入俄公投的结果之外，欧美各国也对俄国实施了严厉的经济制裁，但俄国依然牢牢掌握这一块战略要地。今年4月，俄国一度集结大量军力到克里米亚及乌克兰边界地带，而9月中更调动20万军力与乌克兰隔壁的白俄罗斯举行联合军演。Оранжевые кружочки, видите? Это первое подразделение роботов. Боевых роботов вооружены достаточно серьезные, и роботы такие уже. Дальность управления до 3 километров. 尽管没有趁机偷渡侵略性的军事行动，但这些动作还是让邻国神经紧绷。2019年，以政治素人身份成功当选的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曾经开出和平结束顿巴斯战争的选举支票，但如今坦承无法排除与俄国全面开战的可能性。Реальна ймовірність повноцінної війни з Росією. Вважаю, може бути. 在此同时，俄国虽然没有直接将卢甘斯克跟顿内茨克纳入联邦，但一方面向当地反抗军提供经济和军事援助，另一方面也从2019年开始，只要当地居民提出申请，就加速核发俄罗斯护照，给予国民的身份。那截至今年5月，已经发出超过50万本。今年9月中的俄国国会大选，这个地区的民众甚至是可以搭车越界到俄国境内投票的。Мы с Россией, они с нами должны быть. Все-таки это больше, наверное, знак для них. Мы-то уже выбор свой сделали еще в 2014 году. А россияне еще как-то так сомневаются, так ли это или нет. Но это вот как бы будет прямое подтверждение, что мы с ними. 俄国并没有正式承认顿内茨克和卢甘斯克这2个准国家，但是呢，早已将2地纳入它的势力范围。而乌克兰政府军呢，其实也不太敢强力扫荡2个地区，就怕俄国会以保护国民的名义找到出兵入侵的正当性。那在此同时呢，莫斯科当局也总是呼吁乌克兰跟2地代表坐下来协商，但乌克兰呢也不肯，因为一旦接受协商，就等于承认反抗军在当地的治权和代表性。根
根据之前提到的2次明斯克和平协议，理论上冲突各方应该要立刻全面停火，外国的军事人员设备，包含佣兵在内，也得全面撤出，而乌克兰理论上也要全面恢复对俄国边界的控制。但实际上呢，这些全部都没有达成，零星冲突依然不断的发生。Відношення від України, від українського народу до росіян після цього зламалось. Відносин немає. Якщо я говорив про є партнери, є друзі, а хто ми тепер? Ми стали ворогами. 就在俄国与白罗斯的联合军演之后，包含美国在内的北约成员国连忙也跟乌克兰举行一场联合军演作为回应。Це допомагає тим, що ми приймаємо їхній досвід, вони приймають наш досвід. 不过无论如何，对乌克兰来说，加入北约组织，获得成员国相互协防的承诺，才能够真正安心。那麻烦的是呢，尽管北约早在2008年就喊出可以让乔治亚和乌克兰加入，而泽伦斯基上台之后，也加速推动各种改革，努力让乌克兰不论在政治价值观或者国防的规划上，都能够跟上北约要求的水准。但是呢，到现在北约都还没有踏出第一步，将乌克兰纳入成员国行动计划。泽连斯基9月初到华府跟美国总统拜登会面，虽然拜登承诺绝对支持乌克兰维护主权和领土完整，但对于加入北约并没有正面的回应。Да, ми не отримали, скажу вам відверто, прямої позиції щодо вступу України в НАТО. 这场会面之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被国会议员问到，能不能对乌克兰或台湾等盟友明确表态，无论如何会守护他们的安全。而布林肯没有完全正面回答，只是强调目前为止的一切承诺，美方都会做到。So, can we get you on the record here today, sir, to tell this committee, this Congress, and our nation that we will unequivocally and unapologetically do whatever it takes to have the backs of our friends in Ukraine and our friends in Taiwan. Our friends in Ukraine in the event of Russian aggression, our friends in Taiwan in the event of Chinese aggression. Absolutely. We stand by our commitments to both countries. And we will do whatever it takes to defend them. We will stand by our commitments. 为什么乌克兰无法立刻加入北约呢？分析认为，一方面，北约本来就对成员国的政治和军事有一定的条件要求，而目前乌克兰的相关的国防改革仍然在进行当中。那另一方面，北约也不愿意太急着扩张到俄罗斯的大门边上，激化双边的关系，因此对乌克兰保留着一定的战略模糊。当然啦，这恐怕也代表被夹在中间的乌克兰只能等到条件成熟的时候，再尝试敲开北约的大门。在那之前，恐怕只能在现况中继续努力。伟大风吹，我们下回见。We will stand by our commitments. We'll stand by our commitments to Taiwan under the Taiwan Relations Act. We'll stand by the commitments we have to Ukraine, including, by the way, commitments that President Zelensky discussed and put out just about a week, maybe 2 weeks ago. Sir, I can tell you, I just left there. They are scared to death, and they question the commitment of this country. So I will take you at your word that we will do whatever it takes to defend Taiwan and Ukraine. 布林肯的回应再度呼应之前有一集影片提过的美国对台政策战略模糊。那有兴趣呢，可以再回去找一下。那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但是呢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话，也记得要按赞订阅，才不会错过我们最新的内容哦。